好，我们再来看台北市国父纪念馆推出圆明园特展，除了展出许多当年从园内流失出去的艺术珍品之外，还有圆明园最早的历史照片，非常珍贵。清朝慈禧太后喜欢的圆明园，惨遭英法和八国联军摧残，如今只能透过照片回顾。这批由德国摄影师奥尔默在1873年拍摄的玻璃底片，还能清楚看出当时圆明园西洋楼的主体建筑，一共12张底片，被确认是最早圆明园的历史影像。所以这样，因为玻璃底片本身它非常脆弱，所以从1873年拍摄之后到现在这么长的时间，还经历过2次的世界大战。所以它能够保存下来，其实非常的就是很难能可贵。这项特展也展出100多件当年园内珍藏的艺术品，像是这一座青铜法兰麒麟香炉，就深受康熙皇帝喜爱，和收藏在法国枫丹白露博物馆的另一只麒麟是一对的。另外，这个乾隆御用的怀表也是从圆明园内流失出来的珍品。它上面可以很清楚的看到，就它有一些刻字。那上面刻字的意思就是说，这个表是从中国的夏宫所抢夺而来的。那圆明园在1860年代的时候，它的名字就叫夏宫。除了静态影像，特展也结合了数位科技，重建清代园林的设计，以及圆明园雄伟的建筑，要让观众一探清朝的风华年代。记者蔡依蕾奇台报道。